罗马如今的前场都是简洁的一脚出球，虽然有着高失误率，但同时也是高回报，要的就是速度。在对方的后防线还没有布置好，只要能打成功一次就能创造进球，但扎尼奥洛领衔的前锋线依然还是陷入进球难的境地。才发现扎尼奥洛就是个球霸，虽然现在把球带丢的情况变少了，但是以前带丢时没有一个人敢埋怨他。而在一次反击中，卡尔斯多普因为没有直接传给跑位的他，而是过度给了更安全的队友，被扎尼奥洛当场怒斥，还挥舞着拳头狠狠地瞪着自己的好基友。桑普多利亚30多分钟就开始换人了，加了一名后卫，因为他们教练嗅到了危险的气息，四名后卫真的防不住红狼的突袭。然后罗马惊讶地发现对方开始心安理得地打起了反击，人家不出来了，哼哼，你们开场故意示弱把我们引出来，然后再来偷塔，我们不会上当的。而罗马立刻就显示出了自己的桎梏之处，没有那种有冲击力的中锋来将对方的后防线冲出一道裂缝，最终只能单一的靠扎尼奥洛在远离禁区的地方来创造威胁。罗马球迷最担心的事情来了，如果说上半场亚伯拉罕被踢翻在地，打滚中还把裁判也带倒，就让穆里尼奥捏了一把汗，因为队内的前锋中只有亚伯拉罕是半个支点，同时还是队内的头号得分手。但经过队医的处理，这名英格兰球员又回到了阵中。可下半场一开场，亚伯拉罕就支持不住了，他在穆里尼奥的面前轰然倒地了，他一脸痛苦地捂住了自己的双眼，不断地点着头宣泄着自己的悲伤。而穆里尼奥似乎早有准备，立刻换上18岁的小吉安，同时喊来了22岁的扎尼奥洛面授机宜。换人后的罗马立刻阵型前压，两边的侧翼位已经开始当边锋使了，看得出穆里尼奥想要三分，一分不够的，但这样的打法是冒险的。很快斯莫林的解围失误给了坎德雷瓦单挑门将的机会，但门柱拯救了罗马队。穆里尼奥感觉到事情已经到了很严峻的地步了，立刻让沙拉维、穆罗多夫和马约拉尔三位攻击手热身，随时应对突发情况，准备上场搏命。随后扎尼奥洛走了一下梅西走廊，这脚射门让守门员脱手，而小吉安机敏的补射太正了，或者说打了一个地面球，让还躺在地上数蚂蚁的门将再次将球拒之门外。如果说除了上半场亚伯拉罕的头球顶高之外，这是罗马最接近破门的一次机会。再来看看场下的这些罗马小球迷，一个个激动地张着嘴为错失进球而惊呼，这足球氛围是真的好啊。66分钟穆里尼奥变阵了，前锋穆罗多夫换下中场维勒图，增加一个前场高度，三中场变成双后腰，罗马要打得更直接一些。沙拉维换下比利亚则是对位换人，后续的进攻将更多的从左路发起，给桑普多利亚右边路施加更大的压力，换人是立竿见影的。穆罗多夫的身体状态真的很好，先是禁区里把对方的高大中卫撞飞，被裁判莫名的吹了犯规，满场一片嘘声，接着又在禁区里和扎尼奥洛之间的配合混战中，两次传球都被挡出，郁闷的小穆第三脚不传了，他选择了直接打门，门将显然没有一点点防备，球进了，场上僵局被打破。这个亚洲伊布怎么不按常理出牌呢？压抑许久的穆里尼奥兴奋地在场下一脚踢飞早就准备好的水瓶，媲美利物浦主帅克洛普的农夫三拳。但罗马显然高兴得太早了，伊巴涅斯先是在禁区里被对手晃得人仰马翻，接着在随后的角球防守中没有争到落点，而队友在后点的防守同样的漏人，然后就是第三落点依然被桑普多利亚球员抢到，再次打到了门柱上，再然后就是第四落点的争抢，依然是桑普多利亚的人空门，这球不进已经不可能了。这样的防守真的太对不起主场的观众了。后续罗马的大举压上可依然是久攻未果，甚至多达六个角球都没能取得进球，于是穆里尼奥煮熟的鸭子就这样的飞走了。连续的一周双赛也许会让球员能够迅速的提升能力，但同时也更加的疲惫。可以这样说，罗马这场比赛的后防线表现都不好，充满了破绽，同时也给了球迷更多的希望吧。也许进球之后应该立刻撤下扎尼奥洛换上一个中场来控制局面，可是没有也许啊。
如何面对强队多拿分，面对弱队不丢分，这不就是成为豪门的必经之路吗？脚踏实地，一步一步来。目前的人员实力确实还算不上强队，只排在联赛第六名。继续加油，继续努力，大家冬歇期后再见吧。关注我，一起见证永恒之城的崛起，一起陪伴穆里尼奥的夺冠。